遐个坐伫黑暗死荫中的人，受困苦甲体连白白的人，是因为因迫业上帝话，看轻至悬的旨意。三甲来吟诗第614首，我心恬静。请起立。用主教是咱的祈祷文来祈祷。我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你成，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的日食今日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赦免辜负阮的人。若你带阮入去试，就救阮脱离迄个歹的，因为国、权力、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免。煞接用许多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伫本丢比拉多任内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复活，上天，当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名，伊要伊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是圣神，我是圣，公道的教会，圣道的上通，罪赦免，肉体复活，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三甲来启应。启应文
第26篇。伫圣诗第1045面，启应文26篇，着称赞上主伫正直的人聚集的大会中。上主的作为真奇妙，伊的作为充满尊贵威严。上主行奇事，互人纪念。伊使美娘互敬畏伊的人。伊对伊的子民显明伊的作为有大宽容。伊的手的所做信实公平，永远袂改变。伊救赎伊的子民，甲伊定永远的约。敬畏上主是智慧的根本。这声，上帝应该永远受称赞。三甲额头来祈祷。天父上帝，愿伫遮呼求，求你的灵为天顶降来，甲阮伫地。伫安息日的下早，无论是热天，也是大雨天，也是好困的天，拢无法度阻挡阮来到你的圣殿来敬拜。阮徛伫遮，手举悬，希望会当搁较就近你一线。阮开喙唱歌，学到你创造的一切的美好。主啊，虽然阮捌因为撒旦化身的蛇的引诱，被你赶出伊甸园，但是你无弃杀阮，互阮被野外的猛兽咬死。你犹原看顾阮，甲拿阿以风采立约，互阿伯拉罕的后裔拿天顶的星、地上的沙遐尼多。阮一摆搁一摆犯错，你一摆搁一摆发怒降罪以后，搁后悔原谅阮。但你的福音已经传扬到普天之下，侪教会以你的名建立伫即个土地之上。咱们教会伫遮亲近发达70年，已经2摆建堂，由吴牧师、张牧师、黄牧师、四牧师、张牧师接纳为信众受洗。为第一代传到第4代，为几十人的聚会到200-300人的敬拜，这是何等奇妙的运典！但咱们教会嘛面对真侪挑战，譬如讲语言的传承、少子化、少年人的信仰扎根等等，主啊，拢爱仰望你的灵的引带。主啊，阮嘛爱为被霸凌、性骚扰的弱势妇女来祈祷，来出声。同时，阮也要为被饲毒的囡仔甲因的家庭来恳求，求你拯救，求你安慰因，互因刚强壮胆，袂阁惊吓。来脱离魔鬼的攻击。主啊，愿阮拢诚做你所喜爱的人，像一丛树，栽伫溪水边，按时结果子，
药啊嘛袂扩大。安尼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门。学乐正圣歌队，因要唱的歌是《恩典的路》。
恭读上帝的话，记载伫圣经马拉基书第1章第1面到第8面。马拉基书第1章第1面至第8面。耶和华密色的话托中马拉基传予以色列的。耶和华讲：我有听恁，总是恁讲，你伫什么事听阮啊？耶和华讲：以扫敢毋是雅各的兄吗？总是我听雅各怨恨以扫，互伊的山荒废，用伊的叶交互旷野的山狗。伊当讲：阮现在虽然毁坏，犹阁要搁去荒废的所在。万军的耶和华安尼讲：因要起伊，我要毁伊。人要称伊做罪恶的境界，做耶和华永远受气的百姓。恁要亲目看见，也要讲，伫以色列境界外面，耶和华要做大。第6节，看清我的名的祭司啊！万军的耶和华对恁讲：囝尊敬伊的老爸，奴仆尊敬伊的主人。我若做爸，我得到尊敬伫倒落；我若做主人，我得到敬畏伫倒落。恁就讲：阮伫什么事看轻你的名啊？恁用无清气的饼献伫我的坛。犹阁讲：恁伫什么事亵渎你啊？阮伫什么事亵渎你啊？因为恁讲耶和华的道是通看轻的。恁将凄迷的精神献做祭物，这敢毋是歹吗？将摆骹也是有病的精神来献，这敢毋是歹吗？恁赐献予恁的总督，伊要欢喜恁，接纳恁吗？这是万军的耶和华讲的。以上讲到今仔日的题目是伫什么事？请张牧师。咱今仔日即个圣经马列基，毋是马拉基吼，马列基，这是单语啦吼。其实拢是翻译的名词。马列基1章咱对即个圣经会通看见，上帝甲人的对话，人定定反驳上帝讲。阮伫什么事？阮伫什么事得罪你？阮伫什么事看轻你的道？咱就对上帝甲人的对话中间来学习。上帝今日要教示咱的真理，请甲我做伙同心来祈祷。天父上帝，阮感谢你，受你疼的吸引，愿众人对四面八方来聚集伫遮。阮用阮的心灵，用阮的诚实。用阮实际行动要起祭坛，阮要尊你最大。阮伫你的面前毋敢懒散，阮毋敢看轻你的道，阮毋敢亵渎上帝的名。求你即时就互阮专心来仰望你。主，你互阮每一人行人生的道路拢无相像，阮经过的路径也亲像诗篇23篇讲的，有捌伫安静的水边，伫青翠的草坡，伫阮的人生的中间，嘛捌经过死荫的山谷。总是你的推、你的赶的安慰，引带阮。当阮年纪哪大，当阮人生经验哪侪时，伫阮行路的中间，阮袂感觉这是稳定的路。阮的怨叹，上帝，你互阮伫即个悬山。上帝，你安那带阮到即个死荫的山谷？总是当阮回头去看的时，就是亲像诗篇甲阮讲，阮经过路径确实有上帝你稳定的油在滴。今仔日你也继续带阮行，
阮相信这是一条稳定的路。检察官抑阁会拄到流目屎，抑阁有拄到真侪阮无爱看见的风景。总是你应允来引带阮，这是一条稳定的路，是一条充满愿望的路。因为阮到阮人生的尾段，我要对主讲，稳定甲慈悲的确已经缀我到一世人。但以后，我要徛起伫耶和华的厝，这是阮正人咧行稳定的路所期待的。求你帮助阮，互阮以后的日子，不管拄着什么代志，互阮体验上帝你的稳定，你的应允讲，我的稳定到也恁用，互阮用稳定、用感谢，较赢过阮所无爱拄着迄个情景。今仔日，阮伫你的面前来反省阮甲上帝你的关系，求你通过人真有限的传达，对上帝奥妙真理的了解，总是上帝你真理的灵圣神运行伫阮中间。通过今仔日阮对马纳基书所学习，会通真做阮反省阮家己甲你的关系，一个真重要的课题。愿上帝名伫即个会中受高举。奉主名来，伫即个拜堂做实体礼拜，也是即时伫家己的家庭做网络礼拜，上帝你的百姓，伫即个礼拜中亲身看见你的同在。祈祷靠耶稣的名来恳求，阿门。我想咱定定伫台湾人爱夸口讲，台湾最美的风景就是人啊！吼。人真友善，真有人情味。总是我毋知影，到今仔日你会感觉即句话是毋是还阁有成立？因为若较侪会了，咱会感觉，特别伫都会区，伫咱台北市遮，咱以前真重视，甲厝边隔壁迄种的人情味，真欢喜帮衬人。即个敢若已经渐渐淡薄啊。咱毋知影，台湾煞变做诈骗的王国。每一个电话，大家拢先甲认定讲，这可能是诈骗。为什么会变做安尼？有遮尔侪青年人无爱认真做工，去应征做即种诈骗的车手，也是讲遮个诈骗的敲电话去骗人的钱。咱看毒品，咱看乌道，办一个春酒伫社会。真大安尼用遐尼嚣张的方式，伫遐来展示因的影响力。即个敢是咱所熟悉的台湾？咱看见人际关系渐渐疏离，包括家庭的解体。咱的家庭渐渐大家无重视婚姻，无重视家庭。若会通闪责任，大家就尽量想较简单的方法。我会通体会幼儿园要照顾这2岁到6岁是真困难的代志，为着较适当，因会通较轻松，来甲因饲安眠药，互因较袂遐尼活动，用即种方法来辜负着父母正人对因的托付，即个责任大家尽量要杀，尽量毋敢去负。搁较重要，我是感觉讲，最近整个社会毋是干那，整个世界毋是干那台湾，开始讲咱是一个多元包容的世界，所以咱来尊重无共款的人，因的选择，迄个基本的价值受破坏，应该要坚持的真理，今仔日你若批评，你若讲一寡。甲咱无共款的人，因伫迄个所在所做的代志的时阵，人就讲你伤攻击性，你无包容心，你无体贴。毋然呢，我看见台湾的宗教信仰，事实上已经差不多真少正面的，大部分拢负面的。求平安添福寿，这是人自私即个人之常情。总是
伫遮公庙，还是遮内底，咱看见遮咧跳百家将的啦，等等，看见因伫迄个庙寺内底，都是食毒啊，都是做帮派。宗教应该是一个正面的影响，包括教会嘛是共款。教会已经失了对社会的影响力，已经失了咱应该坚持的信仰的即个基本的迄个原则伫咧。这样的代志今仔造成，我想是世界是咱台湾必须爱来反省的。啊，原来起头是毋是变做讲，今仔日咱身为基督徒的，咱根本也不在乎敬畏上帝。咱只要我有礼拜，我感觉安尼就已经会通达到满足做一个基督徒的义务。今仔台湾最美的风景，差不多渐渐已经变做，互咱会感觉有一点仔烦恼，将来毋知变做甚物款。特别咱伫最近看见即个性骚扰的事件吼，其实 Me Too 即个代志伫国外伫几年前就开始爆发出来，这出名人、受害者勇敢来讲出因所受到委屈。因讲出来了后，当然社会有真侪无共款的批判，有诶甚至怪罪伫受害者讲，是因为你的穿插，是你的形象，互人感觉会通安尼来对待你。即个为政治到伫演艺圈，到伫教育界，到伫教会，到伫什么所在，今仔日咱看见这项代志伫即礼拜内底，差不多各行各业拢爆发出来。一开始的时阵，这政治人物感觉讲哇，扣着枪啊，拢伫迄个所在攻击，哪迄绿的啦，迄白啦。即马到今仔看起来讲，你的荷尔蒙作祟吼，不分蓝绿白啦。你若荷尔蒙开始作祟，你所有人拢有可能发生伫即个代志，可能嘛不分你的信仰。伫教会内底敢无性骚扰事件，检采嘛有，大家伫迄个所在来互相攻击即个代志。所以，这上重要就是看见伫各行各业开始吵起来了后，大家开始回归到迄个问题本质，迄个代志本身。性骚扰当然是比性侵害即个类似这种的情况。我看伊的定义伫网络上找着讲，对其他的人，不管是男性女性，你讲迄个话。你迄个动作，互我感觉真袂爽快，互我感觉恶心。我无爱安尼，我无爱你用即种的态度，用即种的话语来对我讲话。甲性别有关系的言语也是行为。当然有时咱会感觉迄个标准很难拿捏啦吼。有诶感觉讲我都真爱开玩笑，我感觉讲一个黄色笑话。大概没有什么关系，总是对方的感觉无共，迄个标准是真恶去定是无毋对。总是还佫一项，就是咱会通看见，伫这代志发生了后，这加害者，有时包括我本身可能嘛是一个加害者，是无人甲我讲尔。总是咱这代志，伊若甲你抗议了后，亲像咱最近咧看新闻，这人开始出来抗议了后。真侪加害者，若毋是讲我都袂记你啊！我感觉迄足久的代志，我感觉迄无要紧。上侪理由就是讲我真正毋知影讲我在什么地方，互你感觉不快。我伫什么所在，互你感觉冒犯了你，用安尼来做借口，来做的。我伫什么所在，互你感觉受伤。其实。咱今日要讲的就是，这个代志，我相信毋是最近的代志，已经久长以来两性迄个性平的教育各方面互相的尊重，规个社会、规个世界可能拢爱反省。咱有时若真正伫教会兄弟姊妹中间，你感觉我不喜欢你这样，请你就直接。伫迄个所在来表达，也直接如果我是加害者，
我直接伫迄个所在来道歉，因为有时真正真恶去掠着迄个标准是啥物？总是不要用啊，我唔知啊，我觉得这没有关系，袂当用这来做借口。今仔日马列基书你就会人看见，足趣味的，也符合咱今日时代的这个时事共款。上帝甲人的关系，伫马列基书内底，上帝安尼控诉人类，伊所创造的人，人用我伫什么所在，我伫什么事，互你感觉无欢喜，用安尼来做辩驳，这个是真趣味的一个对话。马立基的时代到今日基督徒，咱有缘有时对上帝有缘咧结戇结笑，讲我唔知影，我唔知影我有甚物所在，互你无欢喜。所以今仔日咱拄好读着马立基书，上帝借着先知马立基提出伊对人类实际的控诉。咱来介绍马立基，虽然小可知影伊的背景。咱知影先知册17本，5本是较长的，叫做大先知以赛亚啦、耶利米、但以理、以西结。这5本较长，咱叫做5大先知书。然后伫新约内底有12个著作较短12本，叫小先知册。马立基书是12小先知最后一本，也是旧约圣经内底的最后一本。旧约的最后一本圣经就是马立基。然后咱知影。迄个时代大概伫主耶稣诞生以前的400年，马立基先知上帝对百姓的控诉了后，就无讲话啊。400年上帝无有默示，直到耶稣基督来到，咱进入伫迄个稳定的时代。所以咱今日咧看，伫这先知册内底，上帝最后伫律法的时代，咱讲旧约是律法。真强调上帝律法、摩西律法，恁爱照安尼行，上帝才会欢喜。到伫新约时代，咱知影靠律法无法度，我靠耶稣基督。总是伫律法时代最后阶段，上帝到底讲什么？咱就对马立基书来看，伫迄个时阵，上帝甲百姓迄种的关系，上帝怎样受到伊所创造这百姓硬棍、唔承认背逆的。百姓伤到伊到底有甚物款的感受？所以咱小可来讲一下马立基大概的背景吼。马立基应该是伫甲尼希米同一个时代。咱知12小先知，还有哈该，还有撒加利亚，然后你若读尼希米，咱无甲当作是先知册，迄是历史册吼。尼希米是同一个时代，差不多伫耶稣出世前400几年的。为什么圣经学者会认为马立基甲尼希米可能是面对同一个社会、同一个时代？因为伫尼希米第13章以后，咱知影尼希米伊伫波斯伊甲王请假倒转去重建耶路撒冷的城墙，然后伊后来第2摆佫转去波斯，因为伊是做王宫的一个官员，伊倒转去波斯。甲王报告伊的工作了，伊搁第2摆倒转来了，伊感觉这受掠倒转来伫耶路撒冷这百姓，伊看见的情形，互伊非常的伤心。伊转去到迄个时阵的时阵，咱知影律法时代是真注重摩西律法，总是尼希米也是马立基，因拢看见讲，这上帝百姓无去遵守安息日啦。对上帝圣殿的祭祀，交互祭司的物件，才会祭物清清彩彩。生理人伫安息日伫遐来做工做事，完全无咧遵守遐律法。咱知影伫律法时代，因对异族通婚认为迄个是袂使。总是伫尼希米甲马立基的时，迄个异族通婚成做一个常态，大家无咧尊重这上帝的律法。这混血、这异族通婚所生出来的囝，已经袂晓讲希伯来母语，无人咧介意摩西律法，无人咧介意爱敬畏上帝。
所以马拉基的时代甲尼希米是差不多同迄个时代。尼希米所咧攻击的，就是马拉基所咧攻击的这个代志。咱会通小可想象，就是其实伫以色列历史的中间，南国犹大和巴比伦灭亡是即个民族足大的侮辱，因感觉足见效的代志，互人掠去到即个巴比伦。后来巴比伦和波斯帝国来取代了后，波斯的王用问讲，甲这个犹太人留伫两河流域，伫巴比伦伫这个所在无啥物意义啦，互因自由选择。这受掠的百姓，恁若要倒去耶路撒冷，恁做恁倒转去这个对犹太人来讲，因非常的感谢。因讲上帝应允已经实现。耶利米书迄阵就讲，咱会受人灭亡，然后咱会互掠去外邦70年，然后70年以后，上帝会互咱搁倒转来故土。圣经的预言拢实现啊，所以才会通为波斯、为巴比伦倒转来到耶路撒冷的人，因对上帝迄种的感激、迄种的感动非常的大。所以因分做3批，咱以前的讲道中间捌讲过。伫先以斯拉，伫尼希米伫所罗巴伯的即个带领，因分做3批，为北边、为两河流域，佮倒转来到耶路撒冷中建。中建了，因倒转来了，因当时是非常的热诚。今仔日咱的灭国就是咱无敬畏上帝，咱无注重圣殿的崇拜，所以倒来上重要代志重建圣殿，所以引起第二圣殿。所罗门的圣殿已经毁坏，因伫遐起第二圣殿。伫迄个所在真热心来做礼拜，来敬畏上帝。总是人就是伫平稳的生活中间，就开始袂记哩啊。即之前500几年，第一批、第二批、第三批转来，到伫尼希米甲即个马拉基的时代，已經經過100年。伊看見伊的百姓已經無感覺上帝奇妙的帶領，伊感受袂到上帝的疼。是安尼，你互阮倒轉來到耶路撒冷，也拄着遮爾濟代志，周圍也遮爾濟外族一直要欺負阮。為什麼阮拄着遮爾濟困難的事？上帝，你施阮的手佇什麼所在？上帝，你以前應允講要照顧上帝百姓，阮無感覺阮有受到你特別的疼、特別的照顧。尼希米甲馬拉基上重要的任務就是甲因講，上帝並無放殺恁，恁用信心、用耐心回轉，恁若回轉佇上帝，上帝就的確轉臉面向你們。這個是尼希米甲馬拉基迄個時代社會情形。然後咱看見馬拉基真趣味，就是上帝伫迄個時陣，伊感覺伊無受到尊重。你若讀每一個先知冊，你會看見這個先知寫作的模式啦，吼。馬拉基咧寫作的模式，迄個模式就是上帝講一句，這百姓甲伊反抗一句。伫迄個所在咧對話，真有感情。咱來為今仔日讀的聖經，上帝講我有聽恁，總是這百姓講我無感覺講我佇什麼所在感受到你的疼。即種的迄種的對話，伫咱的聖經內底會通看見。你若讀馬拉基書後擺，敢若4章爾，倒轉有機會好讀，你會通看見先知馬拉基。對這百姓有厭惡嘛，有警告你若悔改我會怎麼樣來對待你們？你若無要悔改，我會安怎來對待？所以，這個中間實際上是咧講上帝甲伊所創造的中間的這個愛恨情仇。有時我讀起來，敢若翁仔某中間咧對話共一樣吼。所以。你若4章甲讀起來，我有找到6段啦吼。今日咱要講2段，後禮拜咱佫繼續來講即上帝對人的控訴。即6段上帝對人，伊感覺伊的感受，甲人佇迄個所在反駁上帝的即個指控有6段。第一項就是上帝感覺講，我有聽恁
人伫遐讲你伫什么所在疼阮？人上帝感觉人对伊的疼已经迄个热情已经不在了吼。第二段伊指控这祭司藐视上帝，对伫应该负的责任，教导百姓律法的责任，无去承担这个责任。第三段是攻击上帝讲，恁对婚姻神圣的婚姻的约，为什么恁无过遐尔注重？上帝也感受到人感觉上帝是无公义的，一个世间的无公平你拢无去处理，感觉上帝毋是一个公义的上帝。伫律法时代真重要，1/10的奉献，在百姓已经无过咧执行即种的律法。最后就是规个社会甚至藐视敬畏上帝的人，过敬虔生活的人伫社会互排斥、互藐视、互感觉你毋通安尼性格遐尔媚，毋通遐尔敬虔。咱今日来看第一段甲第二段。圣经讲，耶和华讲，我听恁，总是恁讲，你伫什么所在听阮？你伫什么所在，互我感受到你的疼？有时我感觉翁仔某中间可能嘛有即种的对话。要结婚以前，无你我活袂落去。结婚以后，即个起初互相疼惜等等，这个感情，迄个热情已经失落迄个疼的感觉。有一首英语歌嘛是，你失落迄个互相相疼的感觉。人的疼，人的热情是动态，毋是固定的。即马甲咱以前咱一个真水的婚礼，如果咱大家已经结婚的，咱去回顾咱当时伫咧互相追求、互相恋爱中间，今仔迄个疼，我是毋是已经失落去啊？我是毋是已经互对方未感受到我对伊的疼惜、对伊的感谢、对伊感觉讲，若无你，我无法度通继续活落去。这个是上帝一直爱咱维持对伊疼的力度。启示录甲咱讲，上帝责备以弗所教会，今日嘛责备咱讲，我有一项代志要提醒恁，因为恁已经离开起头的疼。起头的疼拢是上帝切，拢是上纯真，拢是无带任何条件的。迄种的疼是真望讲，我愿意付出我所有的，互对方得到幸福的。所以这个疼渐渐变得讲，我会得到对方来疼我，我才会通来有迄个对价的关系，我才会通继续付出疼。已经足侪条件附在伫疼的内底。咱是毋是对上帝的疼也已经亲像安尼？下面这段，上帝就用以色甲雅各来做对比，有时咱较无法度通了解，来阐明伊种的疼。伊甲这雅各的后裔，你讲恁几千年前迄个列祖雅各，你是雅各的后裔。所以你知影雅各有一个兄弟叫以色，你敢无感觉讲我较疼雅各嘛？我较怨恨以色，我互以色，你看伊后代竟会变做即种的。恁敢无讲我特别来施温伫恁的身上？有时咱咧读圣经的时阵，爱去体会不受那个文字的影响。其实疼雅各，怨恨以色，我甲读做疼雅各。较减疼少，迄个疼，迄个程度较低。所以咱知影伫福音书内底有一句话，常常互受到迷信的人的攻击。伊讲你若无疼上帝，疼耶稣基督，赢过疼你家己的父母兄弟姊妹，你不配来跟从我。伊毋是讲疼上帝甲疼你的兄弟，伊讲你若無疼上帝，怨恨你的父母，你不配來跟隨我。這句話定定受到真濟人的攻擊，是一個不好的宗教。實際上，這個疼是用一個較強烈的相對比較性，毋是講真正怨恨，是真正我疼這個較濟。咱做父母的3個囝、4個囡仔，有時咱對因
听的表现方法无相像，因的感受嘛无相像。你敢若较听哥哥哦？因为咱知影讲，即个囡仔每一个人有伊特别的需要。所以我用即个方法来表现来听即个，总有另外一个伊的角度，伊就讲你较听伊，你较无爱我。实际上，迄个人的关系是，毋是会通用安尼讲的。咱知影以扫甲雅各是相生啊，以扫先生出来的时阵，规身躯皮肤红的，所以因老爸甲伊号做以扫，意思是红的啦。后来伊的名嘛叫做以东，就是红色的意思。然后雅各扭着因阿兄的迄个脚后跟出世，敢若差几分钟、几秒钟所以的名叫雅各，因为伊真够工掠掉的抓住，什么机会都要掠掉的。伫即个以扫甲雅各的，事实上是一个主观的感受。伫上帝目睭中，你会通讲做这是上帝主观。有时咱做父母的对囝无共款的对待方式，迄嘛是咱对因的听无共款的表现，是咱的主观。总是以扫甲雅各因后来的历史看起来，因两个人为什么雅各较受到上帝疼痛，也甲因的表现有关系。有时你读迄讲，其实以扫是较木讷，伊真爱拍蜡，一日到晚伫山野咧拍蜡，对老爸嘛真好，拍一寡野味来孝敬老爸。这雅各较文静，总是心内较侪心机。伊今后伫迄个所在，伫遐来算，凡事不择手段，要得到伊所要得到。对以扫甲雅各甲以扫的故事，阮是为创世25章、27章拢读会到。两个主要，互以扫想要杀雅各，就是红豆汤骗着大囝的名分以及最后以撒伫要过身以后，有一个大囝的祝福。即个雅各甲伊的老母联手来骗着迄个大囝的祝福。我想咱看这个故事，家庭内底，圣经所咧描写，伊互咱学习到以扫敢若很注重目前的利益以后的代志以后才讲。有时我看台湾即摆咧选举嘛是安尼，咱咧选的人讲即个就讲政老要互你一个月2000块，我就甲你选你。伊一年互你政老2000块，伊要甲你歪2亿啦。咱是毋是会通看到即个人伊背后伊的人格，伊各方面伊真正会通替咱模糊你，是敢若短视去看讲即个代志，我即摆会通得到利益。以扫所表现就是，我即摆就要得到满足，伊根本就无咧在乎将来什么款。特别对你咧看不见的名分，做大囝有啥物遗憾？有时咱会感觉讲做基督徒敢有遐重要？即个名分敢有遐重要？伊不在乎这一些。有时是毋是咱有缘敢若是安尼？上帝互咱伫世间，圣经讲你是架卡的，你是暂时的，你有去想到将来迄个永远的活命也无？你有想到将来我伫上帝面前有迄个名分也无？也是讲亲像以扫，我就只要这世人快乐食啉然后性命煞就煞。咱是毋是有缘亲像以扫，敢若看见目前？咱来看见就是迄个名分真重要，做上帝囝儿的名分真重要，永远的活命真重要。我需要伫遐来争取，我需要得到这个名分。雅各互上帝看做这个真干巧的人，互伊听伊，因为伊知影掠掉迄个重要。然后毋拿呢，一直突破家己先天的出世做小弟。我要突破我的限制，我要得到老爸的祝福，我要得到迄个囝儿的名分。伊要争取到上帝甲人的祝福，用各种的方法。我想，保罗伫伊的人生的中间嘛是安尼。伊的声势真好，伊的教育真好。所以当伊认捌耶稣基督了后，伊讲，我爱得到迄个上帝调我来得到的奖赏。我爱到一个程度，逐项代志我拢有通放下，因为我掠捌我的主耶稣基督做第一套，所以为着伊，我若爱放下这看做本事，我嘛爱，我会欢喜。所以
这种的心是上帝所爱，也是雅各比以扫得到上帝疼，这是真重要的原因。后来咱看这个时代变化了后，这两个人兄弟的后代真正差真多。虽然伊是亲人啦吼，所以申命记摩西特别交代以色列人讲，你唔通怨恨以东人，因为伊甲咱讲起来是远亲啊，是咱的兄弟。所以这个远亲真无情啦吼。后来摩西要带以色列百姓出埃及，想要经过以东的人，伊变做一个民族。以东的人的迄个领地的时，以东的人无用阮，无互伊犹太人为出埃及这批人行过因的这个领地，甚至伫之前500几年巴比伦攻陷耶路撒冷的时，因这个远亲这兄弟以东人，也个趁火打劫这犹太人，所以关系实在是无好。上帝用雅各甲以扫以东的后代，伊讲我要互伊的山荒废。这个我读这个圣经的时，本来无了解到。2012年，我有机会去到以色列，去到埃及，然后其中有一天就是去到约旦。我想咱捌看过 Petra 这个所在吼，足水。这经过几百年荒废了后，忽然间发现讲，伫山谷中竟然有遮尔豪华的建筑。即马当然拢无人咧住啦。后摆你若有机会去看这个所在，后拍做电影，因伫石壁的中间起即只的迄落。这个失落的古城，以东人因甲上帝夸口讲，我要搁起伊。上帝讲，我搁要荒废伊。到今仔日，真正这个所在无人咧住。所以上帝讲雅各的后裔讲，请你想看觅，恁70年以后，上帝通互恁倒转来遮来重建，我敢毋是来履行我的应允？我敢毋是特别听你？甚至到今仔日，咱会讲，以色列亡国了后2000年，1948年，竟然在雅各的后代会通伫以色列重新建国，这敢是非常奇妙的代志。世界各国将以色列复国当作是神力，是上帝对因特别的疼痛甲祝福。总是上帝名伫外邦中受尊最大，总是连雅各的后裔，因并无。感谢上帝，并无感谢我有得到上帝特别的祝福。上帝讲我有听恁，是毋是咱讲我无感觉，你伫什么所在？雅各的书德绝对袂比以扫较好。这个是上帝主权的显现，伊精选，毋是恁比别人较。伊有所书讲，恁是对恩典得到救，毋是我比迄个以扫较好。是上帝主权的显现，毋是出于本身，是上帝所想事的。所以今日咱通诚做上帝囝儿，毋是咱教育较悬，咱较高尚，毋是咱的后代较硬，毋是咱道德比人较好，是上帝听咱，伊听咱，我今仔日才会通诚做伊的囝儿。上帝感觉伊无受到尊重，是因为伊看当时的祭司。咱会通看见，上帝怎样控诉？伊甲伊的伫旧约时代祭司甲伊讲，伫世间囝尊敬伊的老爸，奴仆敬畏敬伊的主人，这是常态啊！今仔你莫甲我看作我是创造的主上帝，你敢若甲我，恁咧叫我是天父，总是恁敢有真正亲像对老爸遐尼尊重来尊重我？恁讲耶稣是主，恁讲。上帝是我的人生的主，你有亲像奴仆，一个领薪水的人，还是做奴的人，对主人遐尼敬畏、遐尼惊吓嘛？伊讲大部分人拢会尊敬老爸，敬畏伊的主人，总是我无得到恁应该有的尊敬。这当然是旧约时代上帝对祭司的指控。所以今仔日，当然牧师、传福音的人爱好来反省。所以，所有兄弟姊妹，咱活伫你甲我拢是祭司，毋是干那有受过神学教育，方做牧师长老的才是祭司。因为彼得前书已经甲咱讲，恁是受拣选的，恁是王，嘛是上帝祭司，伫世间是咧代表上帝。
上帝呼召咱是要互咱来报扬，你有机会脱离黑暗，进入光明，得到囝儿名分的这个积分。所以你甲我咱拢是祭司。今仔日这个指控随上嘛，对今仔日基督徒。所以伊咧讲咱对上帝态度到底是什么款？上帝毋是讲恁无尊重我尔，恁无亲像人尊重伊的老爸萝卜尊重伊的主人。伊就提出很多具体的指控的事实。伊讲当时遐祭司用无清气的饼献伫我的坛，他们也觉得安尼做没有关系，讲我伫什么所在有亵渎你啊？因为恁甲耶和华的道伫这个祭坛观顶的献祭看作轻，恁将青面的精神献作祭物。将摆卡将恁无爱滴的物件来献做祭，恁感觉真敢好？真趣味哦！上帝甲伊问讲，恁嫌这有瑕疵、不够完美、过期的、臭酸的物件，你敢摕送去你的总督？对恁中间较有地位的人，恁要送伊礼物，拢来好啊来想看卖。所以恁献互上帝完全不在乎。就是讲，恁对上帝态度就是清清彩彩，会通应付。反正我看袂到伊伊欢喜无欢喜，跟我无关系。因为恁讲耶和华的道是通看轻的。兄弟姊妹，咱今日要做礼拜，咱有想讲我今日敬畏，我伫遮起的这段，我是毋是有准备心来调见伊的面？伊真委屈问讲，恁都毋敢。清清彩彩来去看一个地位较悬的，今仔蔡英文要造舰，今仔日这个拜登要甲你见你，毋带甲，毋准备甲，总是恁看耶和华的道是通看轻的，恁都毋敢对恁中间有地位、有关系的人安尼来做，恁竟然来对待我，来糊弄。这若毋是看轻，毋是亵渎，什么才是？所以今日咱无读马拉基2章79、90，这继续是对祭司的一个指控。伊讲祭司恁的嘴唇爱存知识，因为人要对伊的嘴来请教上帝律法。你来知恁是万军耶和华的使者，恁是传达上帝旨意的。总是恁有离开迄条路，互侪人伫律法。因为伊毋知影上帝爱安那，伊毋知影上帝旨意，伫律法观顶吊达，所以恁败坏甲上帝约，这是万军的耶和华讲的。所以今仔日社会看轻上帝，是因为今仔日基督徒的表现，是今仔日牧师传教者的表现。所以我因为恁受众人看轻，看作下贱，因为恁无守我的道路。用律法骗死，上帝安尼来甲咱警告，虽然是真深爱咱的反省。保罗嘛是安尼来警戒，伊伫罗马书第2章有较长啦吼。如果今仔日咱想要引带人来信主，你伫讲台观顶，你教示别人，你敢无教示你家己？你家己讲做袂到，这是咧凌辱上帝。所以最后讲，上帝名为着恁受诽谤伫外邦中。今仔日台湾的社会无尊重基督徒，敢毋是基督徒的行为？是毋是咱轻视上帝的教示？咱互基督徒的这个名，互牧师、传教者的名受到见笑，这是非常悲哀的代志。所以面对上帝这个指控，我想咱有几个反省，是毋是我今仔日真正无感受到上帝？你到底伫什么所在有听我？我甲伊的关系是毋是已经生变？我嘛反省我对伊的态度是毋是应付？是毋是我伫心理甚至伫行为上无敬畏、无尊伊最大？我对上帝维护律法的领会甲实践，对圣经的维护。我是毋是拖懒？我无去真清楚去了解，伫教导上帝维护观点，我是毋是有独子？如果上帝是我的天父，
阮伫天的爸，愿你的名圣，咱用嘴念，咱是毋是真正尊伊，亲像人咧尊敬伊的老爸？咱讲伊是我的主，伊有得到我的敬畏无？所以，兄弟姊妹，这对牧师来讲是真大的反省；对兄弟姊妹来讲，我望也共款对咱有所反省。你是上帝使者，是伊的祭司，是爱咱来显现出伊对这个世界、对世人的这个意爱、伊的关心。我的嘴唇有存着上帝的知识也无？望通过这个节文，咱会通得到咱的反省。咱用这个金句来伫上帝面前讲，我要活等找伊。做伙来读，万军的耶和华讲：对恁列祖的日以来，恁有违背我的律例，也无守伊。但恁就活等找我，我就活等找恁。马拉基3章第7节，望咱活等来找伊。做伙来祈祷。主，阮感谢你，通过马拉基书来反省今仔日阮甲你的关系。是阮会听，有时真无够额，真受外在环境的影响，直到阮无感受到上帝你对阮的听是遐尼大，阮甚至伫遐反问，阮伫什么所在无听主，恳求主你，互阮有即个反省。主，你爱阮诚做你好的祭司互你的名，因为阮伫万人中受到尊重。阮做无够额，求你来赦免，照你的应允，阮若活等找你，你就要活等来找阮，甲阮建立水的关系。阮用安尼来反省阮家己，求上帝圣神帮助阮，互阮伫任何事的观点，拢会通互上帝名得到荣光。祈祷靠耶稣的名来求，阿门。三甲来吟诗，圣诗557首，咱着超找主上帝，请起立。请坐，即时来奉献，请杨家宏执事甲陈怡如执事。
请起立。请坐。这是来报告，欢迎大家来参加礼拜。礼拜后请留来互相请安。真侪会友有咧关心有关爱餐什么时阵会恢复。因为最近流感嘛真严重，所以阮会持续观察若是适当的时间有好消息会甲大家报告是希望不久的将来就会恢复。第二夏令营伫7月初5至初7伫本堂由主日学敬拜团嘛，抑阁有真侪志工积极筹划活动的保证精彩所以欢迎兄弟姊妹处理若有大班至小六的儿童，欢迎来鼓励因来报名参加。第三，70周年的纪念衫咱一共做500领即马剩无到20领所以若是有阁想要摕还有一些零码的纪念衫，欢迎到大厅来选购一领300块。第四，若是兄弟姊妹当中有热心想要服侍，但是毋知要创啥的欢迎来参加咱的音控的服侍你完全这个五音不全这个拢看无要紧阮会请专业的老师来甲你教只要有心来服侍，安尼就会使然后有意愿的兄弟，请甲牧师也是胡匡瑞弟兄甲因讲上课的时间嘛会配合你的时间。第五手抄圣经有剩真侪稿纸甲迄个保护套，若有需要会当自由来摕。第六今年70周年咱教会有真侪活动，嘛有真侪支出即马总共支出103万那嘛有嘛感谢会友有真侪奉献，但是也有一寡缺额后个月7月初8有一个真重要的一个活动，就是口唱心和传唱荣光的南门教会主办的一个音乐会咱教会内底会当唱的圣歌队、主日学、敬拜团、少气亲戚全员上场欢迎兄弟踊跃来参加，嘛为咱这个事工来代祷奉献。其他教界消息甲团契的消息请家己读嘛。这是要来介绍一个新来的兄弟姊妹，叫做雷恒辉以及雷雅勇，有伫遮吗？欢迎欢迎。我是有要，所以我来介绍。恒辉兄甲雅勇姐是我美国教会会友因拄顶礼拜倒转来，连夜倒转去美国，足欢喜，足久无看见恒辉兄，你挂口罩我煞袂入去讲对雅勇我无看。欢迎我也来欢迎特别咱今日特别泡泡欢迎昨结婚的泽维甲嘉乐
这是因家庭的大欢喜的，总是对咱南门教会，咱嘛足欢喜吼。是咱大大的喜事。因昨结婚，今仔就遮来敬拜吼。哦，还穿情人装哦，有人。无去米咧，先来做礼拜。上帝祝福恁婚姻的开始吼。恭喜！特别就是来参加这个泽维婚礼吼，是迄个催婚的仪场啦吼。甲伊的表姐伊的仪场秀男兄甲伊的表姐带着阿 K 带着洛杉矶吼，同人为美国倒转来，真欢喜。毋知影佫有我特别需要介绍的人也无？咱伫7月两项代志，头先已经强调过吼。今年咱的夏令营办了真好吼，所以咱的老师吼30个，即摆报名的学生才20个啦吼。希望咱较侪人吼一定很精彩因为迄天是音乐夏令营，煞了后要配合咱7月初8拜六暗时一个音乐会要做真大吼，即摆还未出来，后礼拜咱就开始互大家知影7月初8这个活动，亲像。受伦技师讲的，动员所有的献花队啦、敬拜团啦、管弦乐啦、青少器还有夏令营的，所以希望咱大家把这个时间先留下来尽量邀请7月初8拜六的暗时7点开始，在做咱70周年一个真大的活动，所以需要这个大家来参与伫迄个中间吼。我毋知会当甲咱即摆讲毋来。会不会受伦技师8月中旬也要去哈佛医学院来请教哈，大概有1年时间。伊今年都台大博士个摕到哈，你也要去哈佛规家庭去遐深造，将近有1年久哈。伊可能书会今仔日不一定下一次还要再排。你要离开以前，我们好礼拜要购物了，华语礼拜。你要离开以前，我们会多排几次哈。回来数哈，来恭喜受人技术哈，谢谢。这是来吟圣诗525首，愿为万民求主照顾。请起立。愿主耶稣基督救赎的恩典，特别上帝迄个无限无条件，愿看袂见的疼痛，圣神的相通祝福因带，甲愿建大家三一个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阿门。
请坐，密祷、闭会。